那个。一切幸福的刚刚好，好得了吧，快乐的刚刚好，啊、对对对，每时每刻被温暖围绕。这位就来接住啊，写进生活的美妙，飘满了甜蜜的味道。家的儿子，或者母娘，梦中的城堡，小母娘，一切幸福的刚刚好，啊、你最大的。